今天是夏至，最热的夏天到了。这是24节气中最早被确立的节气，此时日影最短，白昼最长。借一盏清明，赠你一夏清灵。愿你在最长的白昼邂逅生活的明朗。夏至也意味着年已过半，接下来的时光，愿生活否极泰来，美好肆意生长。祝君仲夏无忧，得蜜清凉。